我们的生命会发生灿烂的变化。这绝不是不可实现。如果我们有能力改变自己以往的生活方式和人生态度，比如从急功近利到无欲则刚，比如从睚眦必报到有容乃大，那我们就能学会控制自己的习气种子，不断的驱善避恶，直至获得究竟的安乐。我们要去学习忏悔以往的无明业行，因为忏表示你已经认识到以往处于无明愚痴的自己有多么可笑，而悔则强调出同样的错误今后不会再发生。但千万不要把自己单溺在这是我的宿业因果，对此我理应如何之类，只会将事情向越来越糟的方向发展的话中。你想一想，如果以往的因果宿业不可更改的话，那我们又怎么能做到像愚公移山或是觉悟成佛这样的事呢？有些人认为信佛和学佛的目的和作用是为了造福来世，和今生无关。对于这个问题，前10个缘起的过程已经非常清晰地给出了答案，那就是无论你信佛与否，你都在不断地改变着自己的每一个当下，进而塑造从下一个当下升起的未来。信佛学佛也是你改变自己每一个当下的手段之一。从这点上讲，它和你去搀扶一个老人过马路并没有什么差别。不同之处在于，因为佛法对于你的生命过程的认识是如此的清晰透彻，并且对于让你的生命从沉溺轮回痛苦的此岸到安详解脱快乐的彼岸有着完备可靠的方法，那么信佛学佛的人的生命将会从生死之轮中获得什么样的超越，可想而知。因为佛法对于你的生命过程的认识是如此的清晰透彻，并且对于让你的生命从沉溺轮回痛苦的此岸到安详解脱快乐的彼岸有着完备可靠的方法，那么信佛学佛的人的生命将会从生死之轮中获得什么样的超越，可想而知。让我们先回到12缘起里，等一会儿再接着讨论如何解脱轮回的事。当我们暂时对于解脱轮回尚且力量不足的时候，那么第10缘起有这个在人临终时能照感未来生果报的潜在业力就会起作用，导致第11缘起生的发生。生指的就是新的生命，在图格中由妇人产子表现。在12缘起中，生指的是受孕的那一刹那，而不是指脱离母胎的时候。有了生，自然产生了标志着衰变毁坏的第12个缘起老死。图中由扛着重担的老人代表。12缘起由盲眼老人开始，回归到负重的老人，让人确实感觉到我们的生命过程是如此不堪承受的迷茫和沉重。让我们再重复一遍这个因果轮回的过程。我们的根本愚痴引发贪爱和嗔恚，这3毒导致善与不善业的造作，而善与不善业又会进一步照感6道轮回。轮回生死依着12缘起，即第1缘起无明激发了第2缘起行，行终止后产生于意识的习气叫做因识，果实是因识所导致的投胎，因识和果实统称为识，这是第3缘起。新生命时期的开始叫做明色，是第4缘起。明色会发展成第5缘起六入，这是胚胎的发育。当身体形成之后，就发展出第6缘起触，由触而产生第7缘起受，由受产生第8缘起
爱，由爱产生第9缘起取，由取发展成第10缘起有，也就是下一个生命开始前的最后一个阶段。由有产生第11缘起生，下一个生命即从生开始，生再继续形成第12缘起老死。当我们认识到轮回生死的过程，我们会看见自己一回又一回的流转，或入善境，或遇恶缘，或受痛苦，遍体鳞伤。我们一生当中曾经哭过多少回？如果一辈子所流的眼泪累积起来，又有多大的容器才能够装得下？要是连同过去生中的泪水一起合入，更是泪聚成海。同样的，要是堆积起我们过去生中死亡所遗留下来的骨骸，势必远远高过珠穆朗玛峰。而这正是有情众生的生命处境。为什么6道轮回脱不出死主这个凶恶猛兽的掌持？死主到底是谁？其实当我们在读解6道轮回图的时候，我们会发现6道的不停轮转，12缘起的发生，都有着一个共同的基础，那就是我执，也就是表现为愚痴的根本无明。无论你曾为人，还是一只小鸟，或是一个别的众生，都有一个强大的自我执着在连贯着你的生命。轮回死主就是我执。无论如何，只要当我们破除了我执，轮回的掌控者也就不复存在，自然达到佛陀所言诸行无常，诸法无我，涅槃寂灭的安乐境界。释迦牟尼佛在显现上也曾是很久以前的一个凡夫，像我们一般在轮回中转来转去。这位凡夫最终脱出了6道轮回，同时还为其他欲脱苦的众生教授了脱苦的方法。佛陀并不强迫我们要依循他的教法，他只是在说，我也是过来人，我也曾经历你现在身受的苦，后来我脱了苦，我脱苦的方法是这样的，如果你也想脱苦，只需依着同一条路走便行了。弥勒菩萨在宝性论中诠释释迦牟尼佛所宣讲的苦集灭道4圣谛时，用了一个恰如其分的比喻来说明，一个人从生病、看病、吃药到最后重获健康，医生治病的过程分为4个步骤：一、必须知道病的本质；二、必须断除病源；三、给药；四、药到病除。关于这个对于我们生命的苦难有着完美的诠释，并对人生如何摆脱这个苦难的轮回给出了详尽的方法的4圣谛，我们已经明白了其中的苦和集的部分。由无明我执升起的12缘起的集结，导致了轮回的苦难结果。轮回的因是集地，果是苦地。既然发生轮回的工具是由贪嗔痴3毒引发的12缘起的不断流转，那么超越轮回的工具又是什么呢？在生死之轮中，我们无法找到答案，但在生死之轮的左上方，释迦牟尼佛用手指着一段经文和一轮明月，告诉了我们出离轮回的道路和自在安乐的结果。手指的经文内容大致如下：如当求出离，得此佛说教，以恒坚实志，奉行此法规，如向推草寮，摧破死主力，当舍生死轮，灭苦尽无余。这段偈文教导我们看清6道轮回之苦，并升起出离之心，修持佛陀开示的教法，即戒定慧3学，便能像巨象般将烦恼业苦如草屋般摧毁，
进而降服我执死主，脱离六道轮回苦海。这就是苦集灭道四圣谛中的道谛。得到涅槃自在的因是道谛，果是灭谛。灭谛由明月表示，代表无苦解脱的境界。位于头顶部的佛陀早已脱离了六道轮回，得到了涅槃自在的境界，这让整幅图抹上了乐观的色彩。图画的目的并不仅仅是传递轮回过程的知识，而是要我们能善用这份知识，引导和提升我们的生命。我们已经知道了导致轮回发生的工具是由根本无明升起的贪嗔痴三毒，现在我们又知道了出离轮回的工具是戒定慧三学。那么什么是戒定慧？什么是戒？先去戒什么？一般来说，戒指的就是防范和禁止身心的过失，断除一切让你轮回于业海的行为，包括起心动念。有些戒甚至能快速将你送上解脱成佛的果位。承接我们关于12缘起的话题，我们应该从这个当下开始改变业行，去行持戒。Гычака сартангов девадам жора харчин нэрэ зугэнэтам таранг чокна терang чала капитизодна чокна каптана тигага тэти анэзук гычака риа сартангэр жирзин жора тамжикэня казах чигава тэти чигам чоксонэтам таранг чокта чала капирни камна чокта линигага тина ранга цэндев шагни чарлав самложгтан Gorfshik Nangi Kang Devan Dor Dungar Mundo Parare Dam Somi Shamdan Yan Jesu Kete Rawan Yumshan Da Simjan Dor Dungar Chakbu Sondon Dutakananda Mumpim Par Jeji Tarmor